南韩男团 CT 成员泰容日前成为团里首位 solo 出道成员，推出的 solo 专辑《沙拉拉》成绩相当亮眼。随着 solo 出道，过去泰容的造型又再度引起讨论。近日有网友在论坛上发文写下：“一不注意就会对男偶像实验的 SM。”只见泰容在 NCT 127歌曲《Ayo》MV 里顶着一头像是赛亚人的发型，而这发型就让众多网友感到似曾相似。原来在1999年神话推出的 Yo 成员金童丸也做过一样的发型，脸甚至被画成白色，还有超浓黑眼线。另外，东方神起 Triangle 里昌明更是进化版，比金童丸更加根根分明，连刘海都完美。没想2023年这发型又再次在泰容身上出现，许多粉丝看到后纷纷笑翻，直呼看到泰容发型觉得亲切的东方神起粉丝，还以为从昌明之后应该就不会有了，幸好泰容没有用那个发型上音乐节目，是传承啊。